旋转木马。啊！哇，南希，哇，南希，南希，哇，哇，哇，南希，快点，南希，你怎么样？好玩吧？这是我为你一个人量身定制的游乐场，喜欢吗？你脑子里在想什么呀？我好喜欢。那好，再来。装点甜蜜，牵手约定。我期待倒映你眼睛，蒲公英路过了那流星，手写诗句，你的关于虚荣到梦里，几秒反应下你微笑撞碎了我的透明。自从爸爸去世之后，好久没有人这样背着我玩了。谢谢你。你知道吗？刚刚收礼物的时候，我还以为你会把自己包成一个礼物送给我。我本来就是你的。成年礼前一天，你带我去山上看日出，我们从学校逃出来的，就是因为陈耳朵那个大白痴，把无声烟花买成了有声的，还被学校给抓了。哎，当时不是知道这件事吗？你怎么不告诉他？你当时心里在想什么？我啊，嗯，我在想，这会很有趣吧？你怎么这么坏啊？说你啊。长了一张人畜无害的脸，怎么这么腹黑啊？自从爸爸离开我之后啊，我就一直住在爷爷奶奶家里。少总改嫁了之后，那个家就成了他和陈叔叔的了。我一直以来都没有一个属于我自己的地方。不过现在不一样啦，我终于可以大声地说出来，我有我自己的家了。不对，是我们的家。嗯，虽然是出租房，但是南希，谢谢你。我们之间是不需要说谢谢的。嗯，如果你以后还是想要谢我，那你就说我喜欢你。你好坏哦。我喜欢你，我也喜欢你。喂。